你没问题的。 还不能放弃，罗斯将军。 怎么可能呢？ 放心吧，大炮刚打理过，不会出问题的。 别担心，我会完成任务的。 上场表现了。
准备好了。好了，不要忘了战斗计划。注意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的强项。敌军准备迎击，分散隐蔽，射击，不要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没关系，南城的敌人就交给我吧，该我们上了。骑兵队，拦住他们！准备放，发现敌军，准备迎击，
为了荣耀，突击！表现不错，依我看，我们这儿还能再出几个将军。放个假呀，沉着冷静才是制胜的法宝。战场可不是闲聊的地方。请指示，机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不能让机密局的名声扫地，上吧，歼灭他们！弟兄们，准备战斗！这真安静，该不会……指定位置，请指示吧。啊，有新命令了吗？有什么要求就尽管说吧。拔剑吧，该我们上了。你们看好了，可别拖我的后腿啊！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
冲锋！跟好了，冲垮他们！都别落下，冲锋！请下命令吧，我相信你的判断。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就行了。都准备好了吗？敌人露出破绽了，给我狠狠的打！小菜一碟，就看我的吧。这下能成，开炮！还没找到敌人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战影剑要互相扶持，一起上吧。放心吧，这次不会再出错了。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奥。侦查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雀。好事要趁早，今天的头功就让给我吧。给我放个假呀！伙计们，该你们上场表现了。注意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。没关系，南城的敌人就交给我了。不要忘了战斗计划。哼，整理一下行装，让我们跳起兵。别担心，我会完成任务的。不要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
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下命令吧，我已经等不及了。放心吧，大炮刚打理过，不会出问题的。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就行了。小菜一碟，就靠。还没找到敌人吗？别担心，我会完成任务的。放个假，怎么样？多亏有我吧！发赏钱的时候可别忘了我。注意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的强项。好了，不要忘了战斗计划。没关系，南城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别让懦弱阻挡你的脚步。伙计们，该你们上场表现了。都准备好了吗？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沉着冷静才是制胜的法宝。呀，有什么要求就尽管说吧。可不是闲聊的地方。放心吧，大炮刚打理过，不会出问题的。开火！下命令吧，我已经等不及了。来。整理一下行装，让我们跳起兵来亮个相。对，我早说过了，别管什么作战计划，跟我冲就对了。放心吧，这次不会再出错了。好，弟兄们准备战斗。
已经到达指定位置，不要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请指示，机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说，你们离我更近一步了，感谢大家的努力。哼，哼，请下命令吧，我相信你的判断。配合，我也会打败仗的。我果然又带来了厄运。对不起，陛下。啊，是在叫我吗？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演出就要开始了。有新命令了吗？你们看好了，可别拖我的后腿啊！这真安静，该不会有敌人的埋伏吧？听我口令，射击！一鼓作气，开火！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昂。不能让机密局的名声扫地，上吧，歼灭他们，分散隐蔽，射击。休息好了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清扫战场的时候到了，全队出击。侦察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。去，战影剑要互相扶持，一起上吧。打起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好事要趁早，今天的头功就让给我吧。
紧缰绳，冲吧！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找到敌人了，攻击！小菜一碟，就看我的吧。没什么好怕的，开火。没关系，南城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该我们上了。骑兵队，拦住他们！我相信你们。我没问题，看我的吧。